灵感四射，照亮你的美。4800万次超清四射，每一拍都出彩。vivo S1 Pro。vivo。欢迎回来。刚果东北部城市贝尼发生大屠杀事件，大批老百姓被武装组织用刀砍杀，当地有27人死亡。当地武装组织民主联盟军星期三在距离贝尼市中心30公里外的埃查村展开大屠杀行动。村民表示，分不清到底哪些才是保护他们的士兵，身边到处都是武装分子，生命受到了威胁，对军队也已经失去了信心。事件引起民众强烈不满，谴责联合国驻刚果特派部队无力维护刚果的和平。民主联盟军在90年代开始活跃于刚果东北部，经常发动袭击，造成严重的死伤。